台北股市最近震荡，可是说到啊，这个台股当中最标的家族，那就是神盾集团了。神盾呢，昨天是停牌，他们宣布砸47亿元买一家前瞻科技100%的股权，这样总有助于神盾联盟呢打造一条龙，包含 IP 跟 ASIC 平台。IP 股啊，有多诱人呢？它拥有高毛利，还有高本益比的优势，也缔造出台股的股王世新 KY。神盾啊，昨天停牌，今天一恢复交易就攻到亮灯涨停板。可是神盾家族今天成员呢有强有弱，怎么样来解读呢？不过讲到 IP 股啊，威源，世新 KY 都可以当上股王的，可它动辄好几千块。说实在话的 ，IP 股通通都贵桑桑。但是如果我们认真从未来的发展性来看的话，有没有谁目前还是物美价廉？对，物美价廉，然后高贵不贵嘛？对，这个是我们今天的任务要跟大家来报告。那但我们可以看到说，今天的这个神盾哦，是一开盘在台北股市风声鹤唳，它涨停板哇，厉害，真的是很厉害。它现在是可以说左右逢源哈，因为它这个并购案，犹如这个后宫佳丽三千哦，很多，它并购20几家了。对，我们来讲一下它的故事哦。那这个事件就是神盾并购这个乾坤科技前瞻科技啊，前瞻科技。的一个摘要，简单的说就是说47亿的一个金额哈，先把它做一个并购的动作。那主要它就是要补齐什么神盾集团联盟的 IP 的布局。那这个前瞻科技主要就是用在高速传输的运用，那以及呢先进制程的封装。这两个其实就是现在台积电不是在做事情吗？对，所以现在他就切入这个新的领域，所以呢让市场上面来讲相当的惊艳。那我们来看神盾目前呢，他原本主要的业务在于生物辨识的感测 IC。 对，这个是像他做三星的手机啊，可是呢后来我探及啊不赚钱呢，开始陆陆续续这个不是不务正业，开始往别的地方前进，不错啊，很会调整，开始是做一个并购的一个部分啊。那当然就并购了这一家然后这个前瞻科技 IP 系制材公司，主要呢用在哪里？这个所谓的 DDR 跟车用的 sensor， 那这个叫做UCIe 哦，这个的一个部分叫做所谓的一个小晶片的堆叠哦，它也是应用在先进的一个封装。那重点明确，你看公司只有几个人？50个人，50个人，一个人值1亿元，这好可怕！哇，这个太厉害哇！这个是外资金童啊，对，真的是太厉害哦。那当然，它的一个背景那是大有来头啊，它的总经理跟研发中心的高层都来自于这个讯威跟智元，我觉得智元因为是智元，对，智元他们很多都是来自于这个，比如说研发的一个副总啊等等的，其实都来自于这个智元的公司。那我们来看神盾的一个这家公司的一个这个所谓的组织图啊，那这个是后宫佳丽在这，对，后宫佳丽20哈，不是后宫佳丽3000，后宫佳丽在这个地方哦，包含像星鼎，我想最近都很火红啊，大家都知道星鼎持股19%，那针对呢影像处理晶片，那另外像安国哦持股22%，那另外安国他又持有这个安格、迅捷等等相关的 IC 设计的公司，那另外像金相光哦，针对 CMOS， 那还有其他没有挂牌的像 WiFi、蓝牙晶片等等的 CIS 晶片，所以呢，神盾相关的集团，像以前大家那有在讲神盾集团，可是就在算是去年的第四季啊，12月啊，到今年的1月份，真的突然大放异彩，真的，我觉得他后来的布局啊，陆陆续续开始做一个开花结果的动作，所以我觉得对于后面的一个看法来讲的话，其实神盾集团只要今天短线上面有人涨多了，我等一下会跟大家解有些个股怎么做一个操作的一个动作，很重要。对，那除了神盾以外，我觉得像智元的部分，大家也可以不妨去留意，因为并购案真是这个一波又一波啦。对，今天智元股价表现创下历史高，哎，这股价很厉害哦。它是什么样的利多消息呢？智元砸了这个2000万美元，那折合台币就是6.22亿的新台币，并购了这家公司的，也算是虽然不是很大公司，可是也算是有来头。为什么呢？它是台积电的 IP 供应链，叫做呢，这个叫 Origio。我特别查了一下希腊文 Origio Solution、那欧系跟美系的2间外资，其实针对智元这样的动作，其实它也是高速传输的，对，暗战，目标价给多少？435，明君就觉得好像有点猫腻。今天不是已经到了吗？对不对？所以我觉得短线上面有智元，大概涨幅
还是相当强劲。不过投资人在这个地方短线啊，说不定你可以短线获利了结一趟，因为毕竟啊创历史高，应该没有人套牢、所以短线上面大家都获利啊，应该是蛮开心的。那威元，大家很想问 IP 系制裁，可是说真的，他在干什么的？对，他在干什么？但一知半解。对，大家对 IP 跟 IC 设计都要买，对，好像混在一起，到底什么概念？我简单举一个例子哦，比如说我们在盖房子或是家里在装潢啊，你画那个设计图啊，整个房子的设计图，那就是 IC 设计。对。可是呢，有时候 case 太多我接不来，或是有些我不会做。比如说，我要设计客厅，又要设计主卧室，又要设计这个浴室啊，怎么办？我有些用买的，比如说我预那个客厅的设计图、主卧室的设计图，我跟人家买。哦，有专门设计客厅很厉害的，对，就跟他买。那个就是 IP 公司。哦，对，也就是说有点像分工合作的概念，就是说我可以让 IC 设计接更多的单子，那我把利润给别人赚，那就等于说把这个分润出去，可是他的营收能够做得更大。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商业模式。那这个矽制裁哦，简单来说，大家在科技业给他一个称号。半导体的梦幻产业，股价也很梦幻。梦幻，对，真的股价梦幻啊，本益比也梦幻，对，梦幻。然后毛利率也梦幻，几乎有些动不动就100%，对，90%、100%，大有人在啊。所以它的主要的营运的模式，包含像授权模式，这个叫 license， 就是说，就像刚刚讲，就是说，直接授权给IC 设计公司用。那另外一个是委托设计，也就是说 IC 设计公司把我的需求告诉你说，我的浴室想要怎么做，已经很明确的一些 list 的一些条例，然后他来做一个设计。那另外像一站式服务，这个更完整。什么叫一站式服务？连晶圆代工厂都帮你找好，都帮你下单。对，也就是说，我帮你设计好那一条龙嘛，我都帮你投片。你可能没有办法自己生产啊，你没有办法量产。那我帮你投片，不管投到台积还是投到联电，帮你投片哦，一站式的一个生产。所以呢，相关的概念股很多，包括像创意、力旺、M31，甚至金星科等等的，都是相关矽制裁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公司哦。好，矽制裁族群呢，创造了台北股市的股王，也看得出来说呢，台北股市现在的主流就是往 AI、往这个 IP 股来做这个停泊。那我们从几档个股来做观察啊。刚才这个威元讲到，今天神盾呢是利多消息一架的锁住涨停板，可是他的家族成员昨天大家一起开趴，对，今天有人很开心，但有人不开心。对，有人已经先发动了，有人先动了哦。所以呢，我们看一下，今天直接跳到涨停的这个是神盾嘛？哦，那因为它昨天是停牌，今天呢就直接攻到162.5。那我们回头去看一下，现在大家不敢买神盾的原因在什么？它赔钱、前三季亏6.9，对，有梦最美嘛？哦，对，就是因为这样子嘛。所以呢，大家对于 IP 的公司给它的亏损的宽容度跟本益比给的很高啦。那我只能讲，这个是你现在赔钱没关系，你以后会赚钱就好。你告诉我一个很棒很棒的这个梦想理想，我能认同，市场能认同啊，股价就会涨嘛。所以这个是那可是呢，我跟大家讲，现在神盾的一个操作你要注意，就它就是要拼一波到底。哦，你中间不可以出现所谓的爆量长黑，为什么？因为毕竟它是亏损嘛，所以什么时候主力要绕跑，这个不知道哦，所以要去观察一下，它必须爆量，不可以长黑，它就是必须要连续涨，哦，这个是一个重点。那我们神盾集团，我们举两档，一档是神盾，那另外一档是这个6695的新鼎。那为什么讲新鼎？因为今天的新鼎是大涨，可是留了一根黑 K 棒，而且量很大，对，收盘是一个小跌状况。那我觉得这一档就它的震荡的机会就会比较高。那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看一下新鼎的股本是8.52亿，那今天的成交量呢是79,000多张，我们就抓80,000张哈，也就是说它等于快换手过一轮了啦。哇，对，换手过一轮，所以短线上面的筹码会稍微比较凌乱一点点。那我会比较建议，可能等到这个地方是十日线哦，等到它拉回十日线再做一个切入，应该会是一个十日线比较安全，对，会是一个比较恰当的一个地方。那另外我们再看我们的发哥啊。对啊，IC 设计的老大，对，发哥最近没有办法喊 hockey 啦，对对啊，最近不是很发啦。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跌破了这个季线，黄色这个地方是季线，来到了895元。最可怕是最近它在季线这边这个震的时候，融资增加超多，大家想说差不多了，抄个底吧，结果我觉得今天这个是对，这个是比较偏向技术性卖压，因为大家都在赌说你季线会反弹，对啊，结果没弹啊，一个跌破，因为今天刚好盘不好了，一个跌破，大家都很害怕，所以呢，这比较偏向技术性卖压。可是我觉得联发科说不定这个地方反而是买点哦。为什么它有可能是低点？只要它3天不破低，有可能是一个相对低点。为什么？好，我们要看它的基本面。2023赚45块，2024估赚56块，这很多法人出报告都是在这个地方。成长两成哦。对，我们抓它本益比啊，你 IC 设计龙头20倍本益比。不为过吧，1000已经算低了，你不管怎么样它价值都应该要到1000以上啊。所以这个地方我觉得算是
相对是比较便宜的哈、嗯。那另外我们再看像3035的智元，它当然是来到了外资目标价的智元435嘛，它来到436。对，我觉得短线上面来讲的话，就是如果是空手的投资人哦，就可能先观望一下，停看停、嗯。那如果手上有的，可能先获利出一半，我觉得没关系，因为毕竟啊，我刚才有讲了，这边这个地方不管是谁哦，手上有智元，通通赚钱，都通通探及啊，所以很开心。所以呢，我觉得短线上面先做个获利了结，那等它有震荡。再做一个接回来，说不定后面还会再创新高。如果外资又调高目标价，后面就还有机会哦。我们刚刚讲到发哥哈，发哥落难，有人要挺身而出啊。这个6533的金星科股价495块，我们看12月份月增41%，不错。年增的部分154%，哎，那是更不错哦。而且今天股价表现还没有涨很多，因为大家比较没有注意到它。那我们再看它的 K 线图，当然我们看月 K 线时间拉得比较长哦。我们从这个2020那一路到2024现阶段，它做一个三角形的收敛。对，那它最近其实有出一个新闻稿，它有讲这个，我念给大家听哦，你可能听起来不太懂。乱序执行多核心处理器，这什么东西？简单来说叫做 A x 65，它就是说能够让你的耗能能够更低，效率更快。我用最白话文跟大家解释。那它能运用在哪里 ？AI 机器学习。高阶储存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中央处理器，那它是运用在什么 RISC-V 甚至像是 Linux 这种架构，32到64位元的一个处理器，那它提供了刚刚我讲到这些厂商、嗯，目前有人工智慧的客户是谁 ？Meta 哦，这个是 Meta 的，它已经很多的一个客户，而且都是这个名门大户、啊、那我们从股价的 K 线上面去看，今天是收495，这是日线图，对日线图哈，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是日线图，前面高点在496。也就是说，它明天很关键。如果明天开盘看一个小小高，它就突破了这个短线上面的压力哦。那而且呢，它能够出现一个什么带量的一个红 K 棒的话，对于它后面的走势啊，我觉得整个IP 股票真的很多都很贵啦。那金星科算是物美价廉，相对来讲值得大家做留意的股票。台北股市呢，今天跌破了17400点，跟地缘政治风险升高有没有关系呢？因为中东又开始大混战了。这消息来自于美国有一艘货轮，最近在临近也门的海域遭到飞弹击中，是青年运动组织第一起的报复行动。加上伊朗呢，也跑去袭击以色列在伊拉克的间谍总部，让中东局势升温，因此金价闻讯反弹。可是呢，照理说跟着弹的油价怎么是逆势的下跌呢？我们讲到油价是攸关美国联准会降息进度的重要参考指标，可是有 Fed 的官员示警，他说：“你过早的降息哟，通膨可能会让 CPI 不稳定。”但是世聪哥，对，今年降息就已经在路上了，哪一些的概念股可以留意？那为什么金涨油跌？有什么样的猫腻大家没有发现？对，没错，我们每一年的年初都要说，哎，今年的经济展望到底是怎么样？那今年呢，其实看起来的话，原本大家都预估说应该是会比去年好，可是看起来目前有非常多不确定因素了，又在眼前摆开来了。第一个，我们看到年初没多久的时候，红海就开始不平静。对，但事实上油价并没有出现到很明显的这个回升的一个状况。人家就说，哎，油价没有动，难道在暗示说今年的经济景气不太好吗？好，那在这个油价没有动的这个状况之下，哎，金价倒是最近有在动。那今天在动的话，主要原因有几个。第一个原因当然就是因为中东的危机，包括说像红海的这个局势，那另外还有包括说像俄乌，目前为止也还在打嘛，对不对？那再加上说，其实各国的很多的这个各国的央行呢，都在买这个黄金避险的一个状况，所以黄金的价格目前为止是有点走高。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大家怎么预估油跟金。好，比如说以花旗来说，花旗就说原本呢今年预估是每桶是75，那目前把它下修1块钱。那明年的这个油价来说的话，是这个原本是70块变成是60块，更低，所以更低，所以可能研究机构来说认为油价好像不太会涨，但是金价就不一样了。金价高盛发表了最高的最新的这个所谓报告是说，每盎司可以来到2175块美金。那事实上相对目前为止的2050块的话，还有100多块的这个额度，所以才说今年的油金的走势大概是油偏弱，金偏强。好，那金偏强的话，当然就跟美国的利率决策会议有非常大的关系。那最近美股呢，其实有点震荡。那为什么美股有点震荡？因为我们知道，其实接下来美国要进入财报周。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因为这个利率的这个问题，大家都认为会降，但是好像
之前是不是有点预期太过于乐观？就大家都容易说一定会提前到三月就降息。对，没错。那现在反而是很多这个联准会官员开始出来给你泼冷水，踩刹车。对，譬如说像这个亚特兰大联准会的总裁 Bostick， 他就讲嘛，如果决策官员过早降息，通膨可能会像这个跷跷板一样起伏不定，不稳定。对，然后进而削弱这个民众对经济发展的这个信心。但是其实现在大家最担心的是中国。为什么是中国？我们看到，如果你去注意到这个最近的这个香港股市，香港股市在今天又跌破了16000，又破底，对，又破了。所以就告诉你什么？因为香港就是中国的领先指标，尤其是外资，他可能没办法卖中国股市，但是他就会在香港动手。所以像香港的破底，告诉你说中国大概是不太好。那尤其是目前为止，中国是全世界第二大经济体，然后它的这个萎靡不振呢，会导致整个中亚地区，中亚地区来说，包括说像台湾。或是包括像韩国，韩国就也是因为中国经济景气不好的时候，你看它被它拖累住，那整个亚洲就不好的时候，可能这个整个过去的东亚都被称为叫做全世界的经济的火车头，但是没想到现在这个火车头可能就动不了。那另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这个赖清德即将在5月20号上台，那刚选完举的时候，其实外资就开始在担心说，哎、欸。这个会不会有擦枪走火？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变成是一个不确定的这个因素，这个可能会困扰。但是其实对全世界来说，最大的这个黑天鹅啊，或是灰犀牛，反而不是台湾跟中国，还有吗？反而是美国。美国？为什么美国？因为我们知道美国今年的年底呢要进行美国总统的大选。对对。那其实呢，刚落幕的这个爱荷华州的这个初选里面，川普可以说是大胜啊，他大胜。哎，这个你看美国的选民在什么，在这个冰天雪地-20几度的时候出门。去投给川普啊？那以目前为止来说的话，川普应该是很有机会了，大概约莫最快1月底，最慢3月，代表共和党，共和党出来。哇！那因为川普上台的时候，之前就是跟中国打贸易战的就是他，那甚至是他还说了，他之前还说他会对台湾的半导体搞不排除都要课税，所以那事实上就变成是一个非常大的压力。然后目前为止，好不容易美国跟欧洲的关系又变得比较，那如果他上来就又要跟欧洲闹翻的时候，那当然会变成是全世界非常没办法理解的一个状况。所以我才说嘛，今年恐怕有两个黑天鹅，一个就是中国大陆的经济到底怎么样，大家不知道。那美国如果选出一个。这个如果川普获胜之后，会不会推翻拜登过去的这个所谓政见？所以才说今年有两大黑天鹅。目前为止，当然是边走边看的一个局面。好，感谢世聪哥。的确哦，在这今年年初给大家做了一点预测啊，告诉大家为什么年初以来呢，不管是美国股市、台北股市受到了压抑啊，几个因素，中国经济不好呢没有改善之外，哎，美国的年底大选哦，川普如果出现的话，可能也是一个蛮大的变数。不过我想请问一下威廉，我们讲到这个美国的联准会。尽管啊，每次哦，这个市场希望降息提前到来的这个时间点，就会有人出来泼冷水，都是联准会的大咖。但是不管怎么讲，今年我们就走在美国降息的路上。如果依照这个方向来走的话，什么样的族群其实反而在降息之前，你可以来做布局呢？好，我想呢，降息已经是确定的趋势。那房地产市场其实最重要的观察指标就是利率。利息。好，那所以我们从这个画面当中哦，这两条线跟大家说明一下，蓝色的部分是美国十年。其公债殖利率，那它当然呢，因为每天都有在变化波动，所以也可以算是呢，哎，去指引美国接下来呢联邦基准利率方向的一个重要领先指标。那很明显可以看到，就是已经在往下了，代表就是市场已经就是把这个预期心理已经反映在呢美国利率往下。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呢，美国的成屋销售，尤其是年增率的部分，就红色这条线已经开始呢由谷底翻扬往上。所以隐含就是说呢，美国的房市真的已经看到呢有几只的春燕回来了，那未来可能就会有机会看到是成。人群的春燕归来。好哦，这个哦，美国呢，在这个预先会这个预知可能会降息的情况之下，看到房地产市场有慢慢的复苏，从衰退哦，已经即将回到了正成长。但是呢，有人早知道，如果跟着大咖站在巨人的肩膀上面选股票，会不会更加容易啊？你这样讲我都不好意思了啦，就是你啦，哦，不是我啦，不是哈，跟着股神巴菲特来选股票哈，那事实上哈，每次股神的出手动作一定都会让大家特别关注。你看他买日股。对，大家就发现哇，当时他买的时候也是不看好啊，结果怎么日本股市每一档也都是呢翻倍涨了哦。结果呢，我发现哦，哎，巴菲特在去年也买进了美国股市3档很重要的地产商，可是相对好像得到的媒体的关注度是
相对比较少一点。好，那我们今天就赶快提醒大家，他也买进了三家在美国知名的地产商，而过去这一年来的涨幅哦，这个差不多有5%到6%之多，而且都是呢创下了新高。所以显然呢，哎，连巴菲特也是认同美国要降息，而且呢，美国的房地产市场正在复苏当中。那拉回来到台股来做选股的时候呢，其实我们也有一些呢外销到美国，而且跟他们整个房屋修缮或房地产的复苏息息相关的概念。因为美国人喜欢自己 DIY 嘛，对不对？没错。好，那相关的股票呢，包括呢，就是像成林，就是做呢这个从水龙头扩大到整个卫浴设备。那庆丰富跟益丰呢，都是做窗帘，尤其现在有很多的智能窗帘、环保窗帘，这个当然都是呢单价越来越高的。福星呢，则是门锁。那门锁哈，还不是只有一般门锁，现在很多换锁都是换电子锁，价格也是更高，利润更好。好，那再来就是呢，这个美泽哦，则是时速地板。好，那我们要稍微提醒大家去看一下哈，就去年的业绩，当然你说去年的地产景气不好嘛，所以呢，这个营收的表现可能不会太突出。不过值得留意是呢，在去年第四季的部分，其实大部分的一些相关供应链哦，他们的营收年增率都已经开始转为正数了，年增是等的哦。对，看起来就是有渐入佳境。那操作这些公司，毕竟他们是外销导向，所以我建议就是呢，平常在营收公布的时候呢，哎，你可以去多做琢磨哦。可是呢，如果碰到季报的时候呢，可能还是会有杂音，因为大家那个时候就会去检视一下台币的升值会不会构成他们呢汇损上面的一些压力存在。好，那我们抓一档个股来做观察。好，首先呢，成林的部分哈，虽然你看到它哈，这个股价拉上去又回来，不过我觉得哦，基本上呢，这个已经是有开始出现这种准备要攻击的一个架构。好，所以前波出大量之后呢，去做回洗，但是呢，量快速的萎缩哦，代表其实跌的时候是量缩。对，其实也没有太多的浮额哦。那值得留意就是在于呢，我们特别带大家看一下哦，大家看业绩嘛，营收的部分哦，单季营收年增率已经由下往上交叉了。近四季的营收年增率，代表呢，的确营运是呢渐入佳境。那更值得留意的是呢，去年明明业绩不好，不过公司呢，并没有闲在那边哦，它其实呢，去透过扩大呢其他海外的厂呢，尤其是呢墨西哥厂，那这边来讲话，有助于它的毛利率已经开始逐季回升了。所以看起来呢，今年的业绩是值得去做追踪的。好，这些这个居家修缮概念股哦，它的股本比较小，那成交量呢，可能也稍微比较小一点点，比较适合呢，喜欢呢这个刺激一点股票的这个投资人来做操作。那如果你是稳健族群的，可能很多人蛮喜欢这个营建类股，因为营建类股呢有一些它这个股利的利多啦，那现金股息也不错。搭上如果明年降息的话，房地产市场哦摆脱了谷底，有没有什么样的公司其实有大转机，大家没发现？好，那营建股呢，其实操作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掌握他们在手建案的销量状况，因为都是采取呢这个完工交屋才认列的方法，所以其实一旦呢你了解到说过去他在预售的阶段其实已经卖得很好，甚至已经100%完销，那只要确认他什么时候完工交屋，那就是呢业绩就会开始入账了。所以呢，其实我觉得投资营建股就是你要用比较波段的角度，好，那只要呢不爆量哦，其实就不要急着卖。那首先呢，第一个是2520冠德哦，那我觉得重点就是在于呢，总销130亿元的大案哦，它销售率已经到65%哦，然后在今年的4月开始交屋，所以大概第二季业绩就会明显看到。那对，所以估计它 EPS 有6块到7块钱。那清美的部分呢，其实它的大案哦，那今年大概可以认70亿，而且它土地取得的时间比较早，所以成本低，因此这个案子的毛利率将近50%，高出一般的案子。那光这个案子呢，估计就可以贡献 EPS 大概8块钱左右。好，那再来呢，则是南港哦。那南港呢，其实最受到关注就是在这个南港地区的这个世界名著的南港轮胎的厂房，超级大案哦。那这个大案哦，其实总销金额有800亿，哇哦，所以它有住宅、有商办、还有商场。那估计呢，整个加起来的话，可以贡献 EPS 达到大概29块钱。那分别会从2024今年开始到2025、2026、2027年依序认列。那像今年大概认11.2%，那明年再认55.9%。那今年大概赚3.5块哦，不过明年的话，可能就 EPS 会跳升到将近16块钱。对，那最后则是新美期的部分哦，那板桥案子估计也可以贡献 EPS 8块钱左右，所以这些其实呢，大概在手的案子跟 EPS 其实都可以掌握出来。今年会陆续的这个交屋，然后呢有这个金额认列进来。对，所以我觉得呢，就是说操作营建股来讲的话，第一个就是你不要想要做短线，它不适合，因为如果短线你买进去
一天两天三天不涨哦，很快那个信心都磨掉。没耐心。对，其实你要想想他的案子。那第二个呢，其实没有爆量之前就不用太紧张。好，那这边我看哦，就是2520冠德哦，这边因为投信哦已经开始有在锁定了哦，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呢，因为投信如果持续这样子买下去的话，应该就是看好他后面会有呢业绩开始爆发。所以我建议就是说，在月均线这边有手的状况之下，量缩回撤，其实基本上是可以找买点的。好，月线是个不错的切入点。对，那第二个则是南港哦，刚才提到亿的大案哎。对，那因为前段时间。其实它有一点就是连续已经有滚量出来了，所以大概最近也是有一点技术性的一个修正拉回。那月线看起来有一点小跌破，那这个就要观察一下。如果月线跌破的话，毕竟它现在跟季线之间的开口还比较大，不排除有可能要回撤，因为外资是转卖的，如果外资扩大卖压的话，那不排除可能要回撤季线，所以我建议基本上你可以先观察这几天是不是能够先守住月线，赶快站回去。那否则来讲话呢，你可以把资金分成了也许两等份到三等份，月线跌破了先买一点点，那再看接近季线的时候再去做加码。政界、商界、演艺界，跨界揭秘。重案、悬案、攻击案、拍案惊奇，新闻内幕、独特观点，厘清事实，破解谜团。我是陈明君，我是李佳明，敬请锁定五七新闻网，真相不